是你的生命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救护众生讲座。大家阿弥陀佛，各位，有一张经典里面说的往生极乐世界的重点，就像各位刚刚认真的念诵佛说阿弥陀经往生咒，一心念佛，为的是你讲当愿众生永离轮回，得生净土，体证空性，大悲不退，回路娑婆，广度众生。那明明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，为什么要去极乐世界呢？这个世界你所每个人所认为的快乐都是痛苦，这个世界没有真正的快乐。如果这个世界有究竟的快乐，佛陀根本不需要出家了，也不需要大家来修行了。所以修行就是了解这个世间都是一个因缘所生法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的暂时的存在。你累积了很多的善业，那可能做人富贵升天，但是那个还是痛苦的。就像各位活到100岁好了，99岁都没有健康，不会感冒，100岁让你得癌症，所以最后你还是痛苦了。因为一个人要往生之前都是痛苦的。如果你了解这个道理，各位也不要去追求我要活到100岁，因为这个世间一切都是暂时的。所以释迦牟尼佛体悟的真理告诉我们，这个世间一切存在，还是念一下，因缘所生法皆生灭法。那凡是存在的，就像我们今天的法会，法会也是生灭法，对不对？早上来了，等一下回向完傍晚了，各自就不见了。所以没有一样是永恒不变的，也因为都是会变化，所以无常，
也因为没办法单独存在，因为因缘所生法都无自性空的，没有一样可以自立单独存在，所以佛教叫空。我们这个身体所谓的生命，念一下色受想行识，所以你要去分析这个色太清楚了，没有一个不会变化的，没有一个不会死的，跟房子一样，整个地球都在变化的状态。那心态呢？那你想想都知道了。所以一下心情好，一下心情不好，所以我们的心态被所有的变化的一切，妈妈身体好你快乐一点，妈妈身体不好你就心情也不好了，儿子乖一点你好一点，老公听话一点你也好一点，股票高一点暂时快乐，因为它会降下来的啊。所以这个世间，如果你把快乐定在所谓外在的一切，那你势必痛苦。所以各位，像我们这样说，你一定要禅修啊。所谓禅修是内心里面去相信它，了解它，体证它。你不能说听听就算了，无常无常，老公不能，你不能无常啊，身体你不能无常，那体悟无常，那你要经常去想思维，从内心里面了解而接受。所以那你既然接受无常了，那你不需要去及时行乐。为什么？你现在的乐后面更痛苦。所以色受想行识，身体也好，物质也好，感受、哦、快乐痛苦感受，爱情想法行为意识，那这些里面都是无常无我。所以各位要了解叫照见五蕴皆空，那你要去了解。所以为什么要念佛？那因为世间一切都是无常无我空，所以佛陀要我们厌离这个世界，并不是讨厌这个世界。就像各位今天在这边修行，快不快乐？不能说快乐，没痛苦了，没烦恼了，这个佛教里面叫快乐，没烦恼了，做有意义的事情了啊，所以会觉得我们佛教叫自在，自在一点。但是如果你认为有一个快乐，你又痛苦了，因为它会是变化的，离开你的。现在你们二十岁啊，夫妻感情很好，那你活到九十岁也会死啊。爱别离苦，甚至很多夫妻在一起那么久呢，就互相忍辱吧啊。所以再来，你要为儿子的事情烦恼，为孙子的事情烦恼，他们要为贷款烦恼。所以我想各位要能静下来去思维。所谓修行人不能说、哦、我要读书，我要考试，然后我终于找工作，我要贷款，我要买房子，然后结婚，然后生小孩，然后呢一直一直最后呢买棺材，你还不会自己买嘞。那你去思维这个道理，所以人生就是如此，最后还不是死，怎么死的还不知道，那我忙这么多干嘛？给子孙啊。然后你去看看别人子孙孝不孝顺。所以如果我们这些佛教徒子孙还蛮不错的，每天在超度成世历代祖先，皇室历代祖先，爸爸妈妈，但是世间人没有这一套的。所以那这一点你要不断的去思维，在这个世间你不要去染上什么。我们为什么要守八关斋戒？我们的所谓的快乐都不在这世间追求，我们对世间只有一种，念一下慈悲，放生啊，帮助穷人啊，回向给他们啊，所以为他们点灯啊，施食啊，这是对世间只有做一件事情。那对自己呢，保持在正念，不让自己失去了正确的念头，意念三宝，意念戒律，意念轮回来世，意念如何帮助众生。这里面没有今天来守八关斋戒想老公想老婆想儿子。所以因为这个世间佛陀叫你要有这个放下出离心，保持正念，这个世间唯一要做的是慈悲帮助他们。但是如果你没有这个智慧，
你从这个世间去追求快乐，你来满足自己的贪嗔痴想法，那你势必非常痛苦。所以这一点要了解，不是说我爱念阿弥陀经，其他我不念，连这个都痛苦啊！万法都是佛法，所以这个佛法是对治法，药师法门、观音法门、念佛法门、持咒，所以动机最主要，这个法是个方法，方便，要利用这个方便能够对治这个众生的痛苦。他喜欢念佛，你带他念佛，太好了。这个人不喜欢念佛，你不能跟他讲念佛的问题。所以，但是Om Mani Padme Hum跟念阿弥陀佛事实上都一样的啊。这个人他是想要解脱，那解脱对他来讲修四圣谛，了解苦集灭道，消除无明贪爱。所以阿罗汉念不念佛对他不重要啊。所以阿罗汉是赶快按照佛的教戒，他依止的是法，断除贪嗔痴。所以当然佛势必加持他，还是加持他。佛没有说你念我我就对你好一点，你不念我我不理你啊。因为佛陀希望他证阿罗汉，但证阿罗汉还是不究竟。为什么？阿罗汉虽然内心极灭了，但是他这个轮回还在。所以请问西方极乐世界有阿罗汉吗？怎么没有？你没看经，佛说阿弥陀经写了那么多啊，净土有没办法算的阿罗汉。为什么阿罗汉跑去净土干嘛？他不是极灭了吗？这个极灭是佛的方便，因为这个人要修苦行，他要断除轮回，佛陀就告诉他这个证入阿罗汉的方法。证入阿罗汉问题是，那等你出定的时候，你的身体还在那个随着你过去的习气也好，业力也好，所以佛陀要他们引导他们去净土。那净土干嘛？等着发菩提心。你就近成佛，那你的生命才自由。自由佛也不是消灭，佛是真正的永远在利益众生，在没烦恼的利益众生。这就是生命的最究竟的意义，永远的在利益众生。生命没有完全消失的一天，但是你的思想，阿罗汉的思想是他可以把内心里面不再起对外界的贪嗔痴，但是他的生命存在的。所以那你阿罗汉如果在这个人间，他就会觉得很痛苦，阿罗汉都想要啊赶快入灭吧。所以因为在这个人间你有身体就有痛苦，就算你是阿罗汉出去托钵，那身体还是要被太阳晒啊，所以脚要踩到石头，但是你内心是平静的，别人打你骂你太阳你是平静的，但是你的肉体还是有痛苦。所以但是佛陀当然这样说的意思是希望各位了解，来，世间疾苦，但是各位也不要讨厌这个世间。佛陀这样讲，世间娑婆世界疾苦，他只是要让你自己不要去追求这个世间。所以各位听我这样说，如果你还没结婚，请问你还要不要结婚？公开多少钱？要不要？去把靠供。你要去外面说，你在里面说，对外要慈悲，回去赶快跟你女儿说，跟你孙女说，卖公啊了。但是你跟他讲，那你要好好的跟他讲，你要给他钱，对他很好，他愿意跟你吃饭，愿意跟你聊天，不然你讲不通的，了解吗？所以我阿妈讨个派去，自己结婚个生婚个叫卖结婚啊。所以问题是你为了要帮助他，所以这个叫菩萨。菩萨是哦这样子，所以我要接近他啊。你叫我去生日佛啊庆祝啊，我也去啊。你叫我去卡拉 OK， 我陪你去啊。去了以后啊，让你快乐，慢慢慢慢跟你讲，你看唱了老半天有什么意思啊？因为你要陪他长大，从他长大的过程，如果你让一个小朋友十几岁就出家，这有时候也有危险。为什么？他如果宿世善根不好，然后呢业力来了，
他可能是15岁出家，32岁就还俗了。因为在世间很苦，但是他碰到一个谈恋爱的对象，蛮快乐的，控制不了，这是他的业习来了，他的因缘来了，他跑不掉。所以一个人如果要修行，最好有对苦的了解，深入的了解，接触过，就像被电触过了，了解吗？虽然没有跳，就被电触过了，太痛苦了。所以因为你去爱上某一个东西，苦就来了。如果你有福报有智慧的话，你去爱上某一个东西觉得很快乐，你没有福报，也代表没智慧。就像各位，你去吸毒，你觉得那个很好，那就完了。所以你很爱漂亮，很爱漂亮，你觉得那个很好，那你也痛苦了。因为这个漂亮能永恒吗？阿拜利的老前面不要供，老就拍垮了，对吧？叫做歪唧唧，就拍垮你呢。因为你会老的，所以那你身体很健康。然后你去看看那个拿拐杖的老人，我从小就这样，我只要看到老人，我心情就很不好，我心情就很不好。我只要看到听到小孩子哭，我就会心情很不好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妈说你有问题，因为人都会老了，人都会生病。或者我跟我妈说，我看到那我就心情就坏呢，我就影响到我的好心情。我觉得怎么会这样？我没办法啊。所以我会觉得说，我了解了，因为感情是痛苦。所以我在小时候有一次看到有一个小女孩，因为跌到水沟嘛，各位都听过我讲，结果淹死了。妈妈到处找，报警察找，终于到下午傍晚找到了，找到了是在水沟的下面，快差一点就被流到河里面。我们家住台北嘛，结果好在找到了，妈妈抱着小女孩从那个远远的水沟回家，哇，大哭大叫，全部人都跑来看，好可怜。那个时候，我那时候是震撼教育，哈，哦，就感慨，啊，为什么我们不会那么感慨？为什么？因为妈妈太爱这个小孩，这自然的道理，爱。所以我已经告诉自己，这不能爱，这个不能掉下去，千万不能爱。各位女孩子听有啊无？唔通去爱，恁哥爱跳啊！爱跳也袂甲你精，你去爱查甫，你去爱查某，你实在是头壳歹去啊！叫无明吧，那世间的人拢叫做无明，无明就是没有了不了解那个痛苦，你干嘛去爱？所以在这一点，为什么我们要讲往生净土的方法？当然方法很多，但是一个基本就是各位要有这个厌离心，厌离心。如果你没有这个厌离心，你觉得做董事长也很好，做总统也很好，做一个出名的人很好，所以那你又有一个贪爱了，所以就像你是个博士，你很希望人家知道你是个博士，这个也是个贪爱，这个叫傲慢，慢。我觉得我比别人优秀，比别人优越，我希望表现我比别人优越。给别人看，一般女生都有这个习惯。我今天弄了一个新的头发，弄了2个钟头呢。我买一件衣服买很久呢。所以，因为他有一个想法，想要这样，他付出了这么多，那结果下了一场大雨，你就去啊。所以那你就会觉得说，那你就变化了。我想各位要有求必苦，不能够啊，心念里面。所以各位来，往外求必定苦，有求皆苦。不管你求什么，不管你求什么，我们只有求离苦，求成佛。求离苦你要有智慧，求成佛你要慈悲。但是你对这个世间不能有一点点的想法，想要干嘛？所以万法的真实相，一切法皆毕竟空。那各位，你每天读心经，你真的要看清楚。
你不看清楚，那你就会被这个世间抓住，这个都是我执。再一种叫法执，虽然你学佛了，我喜欢密宗，我喜欢念佛，我喜欢持这个咒，那这个你也这个出问题。为什么法执？你认为因为万法它只是一个暂时存在对峙的，你去认为汉传佛教好，藏传佛教好，那这个就是个痛苦。所以一切法存在的目标是在自利利他，而不是说虽然我们大家念阿弥陀佛啊，什么法门都不要推了，两步都后，这个观念小心哦，这个叫毁谤正法，不得往生哦。啊，每个人的根气不一样哦，他必须先修解脱到正的阿罗汉，然后呢，觉得阿罗汉实在是不究竟，然后他转为大乘，那也可以。他现在还在忙着正阿罗汉呢，啊，他现在还在忙着道次第呢，对不对？啊，他在忙着这种一种圣道解脱，哎，我要很精进，我读了比你高，那你现在你也马上叫他不要那个，他不行，但是他要碰到底了，他才知道错。但是往往一个人还没有达到空性，了解万法的平等，他就会觉得这个比那个好，这个叫分别。啊，所以有时候以前人家来问我说，师父，我们你去你们讲堂拜，怎么没有看到释迦牟尼佛？哦，好好好，赶快再放一尊在那边。啊，后来还有我师父那部阿弥陀佛，呜呜，这么大的边。因为他好像没有看到他喜欢的，不行啊！所以我们现在有南传的，有藏传的，有汉传的，通通放这边的啦啊！所以你要发财嘛，还有发财的方法啦。那满众生愿，那有些人呢，门口拜观音菩萨就解决了，他根本不喜欢听到这里面的啊。那有些人呢，进来里面却不拜外面观音菩萨，那也很可怜。所以我想各位对佛教来讲，如果你是一个利益众生的人，观音菩萨也重要，发财法也重要，阿弥陀佛也重要，药师法通通厉害，通通重要。为什么？哎，因为众生需要，看你站在什么立场。但是自己无所爱好啊，无所执着，所以内心清净，却广学一切。所以我们现在唯一的快乐，也不能讲快乐吧，就是为了利益众生，这种苦啊，让我们叫无苦之乐，甘愿。今天我们开车去住念，哦，啪，给我掐弄去，都要自己敲多。因为你的动机是要去开车去帮助别人，对不对？那别人可能你死了都想，你这个人已经肢解有问题，你两目够给我掐弄去，你莫背开个公，你亲太公公哎，你还要跟他辩哦。哎呀，你要想说，我本来就是要得癌症好几次呢，下地狱呢，好在我发心去助念了，砰一声，我根本不知道痛，就往生净土了。哎呀，这样快不快乐？那学佛你还赖得起孤独啊？全世界说啊，你念不念，给我掐弄死，你马上点点啊！所以你不要再跟他 argue。所以你连这个法，你都会觉得它只是虚幻的。不是要满足你的心的。那我说了这样，各位一定要，你在这个世间不管做什么事情，你都要进入那个法习惯哦。今天你在这边要去讲堂助念，站了20分钟，旁边有一对男女在谈恋爱，谈一谈吵架，这个也叫法。然后你要去想，为什么他们两个刚刚好现在吵架，然后我能对治他什么？哦，哄哄去对说话，哦，不要吵架，我们班长啥都哄。你要用一个心态对治他，也了解世间就是这样，刚刚好好，现在吵架。你看世间这个就是演给你看，那佛菩萨为什么要演给你看？因为你心中还有一个贪爱哦。我今晚来做念念念念念，这样都是查甫，唔知要爱我无？随缘吧，啊，无食老要安怎？啊，假老婆扎波糖苦呢？啊，因为你有一个观念，所以佛陀他示性给你看。但是如果你忘了这一点，你就开不了智慧，超越不了那一关。所以各位要记住啊，佛陀度众生，他经常就会做各种的示现。
你佛陀是大慈大悲，但问题是你有没有这个觉悟？所以念一下，保持觉性，南无阿弥陀佛。这个阿弥陀佛就是要让你保持觉性，觉悟了世间的变化无常，而升起厌离心，觉悟了唯有成佛才可以念南无阿弥陀佛，不要被世间转走。但是你要了解世间，所以在这一点，这个就叫，如果这个人这样，他就叫没厌离心，他往生不了极乐世界。你往生极乐世界，你要对这个世间毫无染着，而不是舍弃它，了解它会变，就像这个花本来会生会灭，但是我们利用在这几天赶快拿来庄严三宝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能够让大家欢喜，但是又不执着它可以。但是如果你去执着这个东西，那就不行了。就像说插花，你也插花，他也喜欢插花，结果法师用这个花，没用你的花，我你可以配饼啊，你变菜花，气得要死。你来插花，你还有一个执着啊，让我插我就快乐，不让我插啊，你明明插的比人家坏，为什么要叫你插？有更漂亮的，为什么不叫别人？人就是这样。所以各位，那个时候你要回光返照啊，那也不给我插啊，一点我插了不好啊，叫别人插，别人一定插比我好，他没有嫉妒心，所以我要来改哦，那你这个是修行者。如果事情不叫你做，你就翻脸。师父，为什么那个冷气我送了？为什么我要离开了，我要搬走啊？我就逮住啊，因为他翻脸了啊，他什么东西都要带走了。所以你有所求的去做，所以我讲的这个听起来很浅哦，但是各位你真的要很注意哦。当你起心动念，不管你起什么念头，分别念的时候，就代表你还有所求，跟有所讨厌，那这样对你都往生不了。虽然往生很简单，很简单，你只要相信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一定带你去。但是又很难。在哪一刻比较容易？当然在一个人快往生无助的时候有用，特别一个人在世造了很多恶业，他知道说自己要下地狱啦，将来很没把握，那可能有用啊。如果你这个世间还有一点点什么可以给你快乐的，抓得住的啊，念佛对你就不管用。所以各位要平常要多这样练习，就像今天念阿弥陀经，就像各位下午哇做了广修功德，早上八关斋戒，再来供生放生啊，诵阿弥陀经念佛，每天至少要安排自己的时间。但是各位念佛也不会光在家里念，你大概了解阿弥陀经的意思吧。现在劝进行者，所有在轮回的，我们赶快劝他念佛可以。厌离这个世间，往生净土成佛度众生可以。所以各位要创造各种的方法去帮助别人。所以一开始我把这个基本的道理讲得比较久啊，这个世间极苦，一切变化苦空无我，如果你不了解叫无明，对这个世间贪执而去造业，那你又被这个业力卡死了。所以你要灭贪执，断无明，消业障，所以勤修戒定慧。虽然我们讲念佛不能够离开八正道的世界，所以那你要上品往生，不能够离开六波罗蜜的世界。所以而且你能够，你不得少福德善根因缘，所以你对世间的三宝、父母、可怜的众生，你要去种善根。因为往生净土他最后的目的就是为了成佛，所以成佛要有世间的善根，有出离心，有无上菩提心，这是九品的意思。那基本上那各位要种一点善根，再加上你的信念往生，所以我们帮往生者放生啊，点灯啊，施食啊，烟供啊，甚至以持戒的功德回向啊，最后各位念愿生西方，
然后增加他们的品味，替他们。